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袁爽华医师。之前呢，我们常常会 po 文讨论为什么小朋友会打鼾，那他们为什么会有呼吸道狭窄，为什么会有睡眠呼吸的问题？那针对孩子，我们已经提过很多相关的原因。那上一次我们 po 文提到说，那孩子在出生之前呢，可能他产生这些问题的原因，可能跟他的基因有关。尤其是父亲呢，如果有打鼾的话，小孩子产生打鼾的机会呢他的机会是大大增加。好，那这一周呢，我们要讨论就是妈妈造成的影响如何？好，那我们就针对这个问题，我们来讨论。好，那大家可以在这个图上看到，就是我们人的一生哦，其实在怀孕在还没有出生这一段时间看起来很短，但是其实它对我们人的一生影响很大。那如果你是一个有打鼾的妈妈生下来的哦，那在怀孕和刚出生的那一段期间，它的影响更大。那这个之前我们也提过说，如果妈妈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时候呢，那她自己本身呢就会睡得很不好，然后她的睡眠呢就常常会片段化。然后另外一方面，因为睡眠呼吸中止的关系，她的血氧浓度就会有过低的情况。那这个时候，她身体会产生很多的发炎反应，会制造很多的过氧化物。那对孩子来讲的话，胚胎呢就会造成一些代谢性异常。那我们常常看到这样子的 baby 呢，他出生的时候体重都会过轻，然后他可能会早产，然后他的生长会受到限制。那为什么在怀孕中间发生睡眠呼吸中止呢？为什么会比较容易哈？那在怀孕当中呢，我们大家可以想象，就是说，你的体重增加，好，那你身上会产生水肿，那这些水肿呢会造成气道的压迫。那我们的女性荷尔蒙呢，对这些水肿或者是呼吸道的肌肉张力的改变，其实它会贡献一个很大的因素，它会让它变得比较不好。那另外一个就是胎儿的生长，大家可以想象，当怀孕末期，好，最后呢，我们尤其是到最后快出生的那个最后的那个末期的时候呢，孩子越来越大，就会去压迫我们的呼吸道，尤其是压迫我们的横膈，让我们的肺活量降低。那我们在睡眠的时候呢，肌肉张力下降，好，合并刚刚所有的原因呢，就会造成气道容易塌陷的几率会有增加。那一般来讲我们在怀孕中妇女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的机会，其实是10.5到27，其实蛮高的大概有1/4的机会你会产生这样的状况。那谁的机会产生机会的会更高哦？就是肥胖的人，或者是高龄产妇、高龄的妈妈，她们产生有这个睡眠呼吸的问题，她们在怀孕当中会打鼾的机会会增加。那如果你在怀孕之前呢就有打鼾的问题，或者是怀孕中呢持续有打鼾的话，那你这个在怀孕当中呢，你会有产生自己本身的一个怀孕的并发症，好像我们常见的妊娠性高血压的机会是其他人的2倍。那这个我们刚刚有提过就是你对胎儿的产生的影响，可能会体重过轻、早产，或者生长受到限制，或者是代谢异常。好，越早发生越不好。那我们在怀孕当中呢，我们会说 ，OK， 你的小孩可能养不好，为什么你会养不好？研究报告告诉我们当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的时候，他们发现呢，有一个给小朋友营养的胎盘，那有一个他都把它拿来当一个指数去评估你这个胎盘的效率好不好，就是胎儿跟胎盘它们的比例。好，如果胎儿越小，胎盘越大，那就表示说你这胎盘的效率不好 ，baby 根本拿不到足够的营养。那如果有睡眠呼吸中止的妈妈的话，她这个比例都蛮低的。好，那另外呢，也就是发现说，如果你妈妈有睡眠呼吸中止的时候呢，胎儿的呼吸道或者是四肢的肌肉的发育会发育的比较不好。那呼吸道的话，就像我们讲的，那时候为什么小朋友常常会有呼吸道有些会打鼾的问题？那四肢的话，就是你会发现小朋友好像从小的时候就这样，全身都软软的，好像没有力气。那他们在老鼠的实验里面发现，他们不太会跑。这个好像在我们的小孩身上偶尔也常常会看到。好，那一个
实验室的研究他们在2014年的研究报告呢，他们利用控制怀孕老鼠它的氧气浓度，然后间歇性的给老鼠一些比较低的氧气，他们发现了胎儿出生之后会产生小下巴。那现在就是这个会告诉我们说，在人类呢，我们现在常常看到小朋友出生就小下巴。妈妈怀孕的时候呢，如果有睡眠呼吸中止，这个可能也是一个问题。那我们更常看到呢，我们孩子呢常常会看到他的上下颚发育不好，或者是他牙齿一长出来就咬合不正，而且发生的时间非常的早，甚至刚出生的时候就会看到。那这个可能也是跟我们怀孕的时候妈妈有睡眠呼吸中止有关。这个一出生就有口呼吸的小孩，其实常常看到。那另外要再提的就是，我们在孩子已经生下来了。那如果你在怀孕的期间，妈妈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的话，你会有8倍的机会会产生产后忧郁症。那产后忧郁症虽然孩子已经生下来，那跟孩子有什么关系？那其实这个忧郁症的本身呢，会让妈妈的奶水变少，那甚至没有分泌。那刚刚也提到说，婴儿会因为在孕育的当中呢，他的氧气不够，所以他的咀嚼肌也发育不好，下颚发育不好，所以他的吸吮母奶的能力也会比较差。那合并这2个因素呢，就会让婴儿因为他喂不到，他没有东西，而且呢小便力量也不够，所以很多妈妈就放弃了，他就会用奶瓶去喂。这样的话呢，亲喂的几率降低。好，那你不亲喂，小 baby 的口腔的肌肉已经不好了，你又没有去训练它，那就会让我们的上下颚骨发育的更不好。好，那这顺便一提的就是，那小 baby 如果喂不到奶的话，很可能是他扣的方式不对，这个是正确的，这个是不正确的。那当你有这种扣的方式不正确，造成母奶喂不起来的话，是需要检查的。可能跟系带或者是 baby 的肌肉力量不够有关。好，那在这边呢，我们就是给大家一些建议，就是怀孕的母亲的睡眠呼吸中止呢，或者她打鼾的问题是需要被注意的。不要说那反正你怀孕，所以你打鼾是正常的。我们需要去注意，而且需要去检验。那我们如果提早发现以及及早介入，可以帮忙妈妈避免怀孕中会产生一些并发症。那另外，我们如果提早发现、及早介入的话，当然我们可以帮助胎儿在日后他口腔及呼吸道的正常发育。那牙科医师能帮忙的部分其实蛮多的。那大家不要忘记，每3个月如果你有怀孕的话，就可以来洗牙1次。然后，如果你有打鼾的问题的话，不要忘了和医生做一些另外的咨询。OK， 好，谢谢大家，好，拜拜。